高兴今天为你们介绍一个比较特别、比较新的一个东西。那各位看到桌面上有这种鲷鱼烧的一个烤盘，这是瓦斯型的。那这一台的机台是两模的，那一般正常的话，它还有所谓三盘式的一个烤盘。今天为各位介绍的是所谓日本，它这两年比较流行的一个产品，叫做变种的鲷鱼烧。然后它顾名思义又叫做白色鲷鱼烧。那日本人他吃鲷鱼烧的历史呢，已经100多年了。那在这100年的演进当中呢，他们的面糊的外皮大概是只有那个两种口味，一种就是所谓蛋糕式的外皮，另外一种就是那个偏向红豆饼的那种口感的。在大概在2008年左右啊，日本他们很聪明，会去那个研发了所谓的一种变种的鲷鱼烧。那这支饼皮的粉相当的特别，它烤起来是完全是白色的。那变种鲷鱼烧的部分呢，它相当特别的部分有三个。第一个是说，它在正常的烘焙的温度底下烤，这种大致的它正常烘焙的话至少要到6到7分钟，甚至6到8分钟左右。可是它的烘焙的温度大概150到170之间，可是在这种相当高的温度的烘焙的状况底下，它的饼皮经过这样子高温一段时间的烘焙的时候，它并不会褐变，它还是白色的。这是它第一个它比较特别的一个地方。那各位如果有做一些烘焙的经验的话，一定会知道它的预拌粉不管再怎么调，它的口味虽然是糯米的口感，可是它里面还是含有糖，含有面粉的成分。你在正常的烘焙温度烤，一定会褐变，它一定会稍微变带有一点点焦黄的一个颜色。可是这是这一支产品它最特别的地方，是它白色的部分烤了7到8分钟，它还是白的，它的外表是酥脆的。等一下我们试做给各位朋友看。然后第二个特色的话，就是说，既然是糯米的口感，我们一定会想到说，它是不是有用的所谓的糯米粉？它其实这一次的配方里面没有添加糯米粉这个成分在里面，因为日本人他吃糯米的东西，这种制品他吃很多。可是糯米的制品，它如果没有再添加一些所谓的分解酵素或者其他一些特殊的材料来讲的话，还有糯米成分的产品，它不容易消化，而且容易胀气。那这支产品的第二个最大的特色就是说，烤起来是白的。第二个，它就是外表皮又是 Q 的口感，可是它却不具备糯米的成分在里面，这是它相当特别的地方。然后第三个特点来讲的话，就是说，如果有用到这一些淀粉类的东西，产品比例高的话，它烘焙完起来之后的制品，它的老化速度会相当的快。老化的速度相当快的意思就是说，它外表皮开始变硬的时间会越来越快。可是日本人他们要求就是说，这个东西要是很天然的，所以说它的一些额外的东西它不能随便乱加，所以说它也是利用一些天然的一些材料，比较能够抗老化甚至抗氧化的一个天然食材，再回加到这一支粉里面去，那形成它三个特色。第一个，有长时间烘焙还是白的；第二个，吃起来口感是 Q 但是不含糯米的成分；第三个，它老化的速度慢，可以长时间的保存。那在日本呢，它烘焙完之后，基本上它要求的部分是53天，冷藏部分达到一个星期。那这个长时间的储存的部分，它一定是牵涉到它的一个皮的一个口感。然后所以说今天为你们介绍的是大只的日式糯米口味的鲷鱼烧，这是这两个比较流行的。那我们今天为你们试做的是白色跟黑色的。那日本的话，它是还是以白色跟黑色这两个色系为主题。那黑色的部分的话，它是加了所谓的主台粉，有加了黑色的主台粉在里面。那至于其他，我们会在网络上或者在日本看到的有咖啡、抹茶、巧克力等外品呢，它这也是把这些材料再添加在里面，去调整它的比例和修正出来的一个变成鲷鱼烧的部分。那不过日本的正统的部分来讲的话，还是以这两个色系为主。那等一下我们再为你们示范那个面糊搅拌的一个过程。